今天如果失败，老 K 出事，我要为老 K 完成任务，我可以帮你。我王立文，行动科执行任务最多的人，你跟着我，先立红叶。王立文就是用来做药的，他是个虎牙，知道吗？刚来汕头，我们只是发生了一点小小的冲突。如果人跑了，还可以再找；兄弟要是没了，就再找不到。哥，你到底是哪一头的？到时候谁是赢家，我跟谁。